是一位享誉海内外的艺术家，他以完美的技艺获得了俄罗斯芭蕾舞艺术的最高奖项乌兰诺娃金奖，同时也拿下了国内外比赛几乎所有的最高奖项。他的表演被全国乃至全世界的观众评价为不可思议的表演。自2000年以来，在世界30多个国家演出共计3000余场，所到之处无不受到观众的热烈欢迎和高度的评价。千百次的跌落，千百次的跃起，千百次的痛创，千百次的挣扎，一只东方的天鹅在王子肩上、戈壁上翩翩起舞，以及一鸣惊人的美，征服了专家，征服了观众，征服了世界，终于腾飞出令世界称奇的姿态。他就是被誉为东方天鹅的吴正丹。大家好，我是肩上芭蕾的创始人吴正丹。因为我从6岁开始到我16岁，我是一名运动员。6岁到16岁是我人生当中童年最快乐的一个阶段，但是这是对所有孩子们来说，但对于我来说不是这样的。我的6岁是做了一件最基础的事情，就是每天在疼痛当中，但是这些都是为我打下了一个非常好的基础。我有很好的身体状态，我有很好的能力素质，还有很好的柔韧性。只有把这些做好，我才能够呈现成今天的这个样子。后来因为各种原因被淘汰了，我被队伍给送到了技巧队。技巧仍然是一个运动项目。从我6岁的时候，我认识了我的搭档，当然那个时候我们并不知道我们未来是搭档，他也是我的先生。后来很巧合，我们两个人被老师组合在一起，成为了两个技巧混合双人的项目的配合的合作者。我非常怕他欺负我啊，甚至是动手打我。但是我见到他之后，第一次我就跟他说，我说让我和你练可以，但是你必须答应我3个条件。第一，不许打我。第二，不许骂我。第三，不许摔我。为什么说不能摔我？因为这个项目是有高空的，是举起来的，如果下面人不高兴的话，摔一下上面是有可能的。他也答应了我的这个要求，而且也遵守了他的承诺。那么我们这样子配合，从1992年开始一直到现在，他都是我的搭档，也是我的终身伴侣。96年的一次比赛当中，我从他的肩膀上空翻落地，结果我踩滑了，一下子头戳到地上，我差一点就变成了桑兰。但是也因为这一次的事故，我非常有幸的被广州军区战士杂技团的领导看上了。那他们邀请我们来到了广州，在广州我开始了新的一条道路。我自己从来没有想过我会成为一名杂技演员，所以当来到战士杂技团的时候，我根本不知道我的方向在哪里。因为我在国外演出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只是双人的一个技巧项目，一个重新编排，然后在国外演出。有一位非常著名的芭蕾舞大师，也是丹麦皇家芭蕾舞团的团长，他看完我们这个作品以后，他说这两个演员太漂亮了，他们就像两个芭蕾的王子和公主一样。就因为他这一句话，但是我想我可不可以试着穿一双竹尖鞋。那么就这样，我穿上了这双竹尖鞋，开始了我的第一步，站在地上把脚尖立起来。但是我仅仅在地上立起来，我无论如何我是跳不过专业的芭蕾舞演员，因为他们从10岁开始，这个时候我已经快20岁了。那么肩上芭蕾从开始创作这个节目，并不是说刚开始就知道站在这个位置，而是一步一步，我在我爱人，在我搭档的身上，每一寸肌肤都有我的脚印，因为他躺在地上任我踩，当然很痛苦，这个过程是很艰难的。我们那个时候想跟人结合，怎么结合？只有往人的身上去结合，站在他身上，但是身上哪一个位置能站，这些都是我们没有想过的。我们只能去试，找身上面积最大的地方，然后我们第一个位置是站在人的后背上，后面觉得后背不够难，怎么办？
往肩膀上站，但是肩膀上站在哪里？站在这儿还是站在这儿？最后我们经过千百次的尝试，觉得只有这一块肌肉既不能碰到骨头，又能够这个位置的面积又是最大的，所以我们最后试在这个地方。但是在这个位置，其实大家看到的这个图片前后只差一毫米，我就会掉下来。我每天都在失败当中进行着。为什么有一张放一张这样的图片？这个是我爱人的肩膀，每一天都是血肉模糊的，因为我的这两只脚在他的身上，每一天要重复性的转体转身，不断的在这里摩擦。我的足尖鞋鞋头上面全都是血和脓。在广州这样炎热的天气，每天练完了，第二天上面结的小小薄薄的一层，结的一层疙，第二天被我第一个动作就会给拧下来。但是我们每天就这样，应该是不少于100次，成百上千次。为什么？其实这种皮肉之苦我觉得都不算什么，因为这皮肉之苦大家做演员做运动员我们都能承受，哪怕脚断了，我打上封闭我都能冲上去。但是最可怕的是迷茫困惑。为什么？因为我们没有方向，没有一个老师能告诉我这样做对或者是不对，我没有动作要领，我没有技术要求，我不知道应该怎么样才能够克服这些问题。因为今天做好的不知道怎么好的，明天做不好也不知道因为什么没做好。所以每天在这种迷茫当中，我们两个人那个时候已经相爱了，但是我们俩差点因为这个作品就分开了。因为我们每天都在斗争，都在矛盾，都在争吵，彼此埋怨抱怨当中，我们都希望成功，但是我们找不到方向，而且也很迷茫的是这个作品出来以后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因为在练的过程当中，所有人都在说，你们准备践踏芭蕾吗？你们准备颠覆芭蕾吗？就是我们不知道我们出来的结果会是怎么样，真的很，那种感觉真的是我觉得是最恐惧的，在那个阶段。那么我觉得很幸运的是我们坚持下来了，我们中间不管遇到了什么困难，也有停止的时候，也有想放弃的时候，但最终我们还是坚持下来了。后面我们还练了站在头上，因为我们后面到了很多国家去演出，我幻想他会成功，但是我真的没有想过他会得到这么大的一个认可和肯定。我作为一个中国演员，我觉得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能够得到全世界，因为在这里面是真的是世界各国的人们都会来到这里来欣赏，我觉得很骄傲很自豪。作为一个中国的演员，我从做这个节目的时候，1998年下半年开始，到我2002年获得这个奖项，4年的时间，我在广州可以说一个朋友没有。我跟我爱人两个人从东北辽宁来到这里，真的是每天10个小时都在排练场里度过。现在回忆起来都觉得真的挺不容易的，但是我也很为自己骄傲，就是我坚持下来了，而且老天爷对我非常非常好，因为不是所有人付出努力都能够有所收获的，但是我却得到了认可，而且我做了一件非常擅长的一件事儿，而且真的是充分的体现我的条件、我的价值和我的优势。现在我把它已经当成了我的一个生活兴趣、一个爱好，我很享受。虽然现在已经快40岁了，但是我仍然还在舞台上。虽然就是有的时候会觉得有点累，但是这种累我觉得是痛并快乐着那种享受，我享受工作带给我的这种乐趣。谢谢你们。那么接下来再讲的就是这些都是我们演出当中一些观众的反馈。我们在上海大剧院演出，连续演出30场，在中国很少有剧目可以做到这一点，能够每一场观众都是起立鼓掌。真的，我真的觉得很，每一次我演出前我都说，我站在舞台上的时候因为很累，连续演几十场的时候真的很累，有的时候我希望舞台的灯光能不能停掉，能不能今天就停电了，或者是有什么意外的事情，这场演出可以不用演了，就有这样的幻想。但是真的到了舞台上开始表演的时候是依然是那么投入，而且到我演完最后一个节目1小时50分钟结束的时候，我上场给观众鞠躬谢幕的时候，
观众起立为我鼓掌那一瞬间，我就觉得一切都值了，我觉得太享受那一刻了，就是前面的那种累和那些东西就烟消云散，全部忘掉了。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一个作为一个演员最幸福的那一瞬间。所以到现在为止我仍然迷恋舞台，我最高峰的时候大概持续到2008年，那么这一次应该说从巅峰坠落是一次意外，我怀孕了，应该是一件好事情，但是对于我们来说，我正在舞台上，我在最顶峰的时候，我没有做好充分的思想准备，我有了孩子。那么当我生完宝宝以后，我的身材变形了，我的武功全废了，我再也不能像以前一样站在舞台上。那么这个恢复的过程对我来说记忆犹新，非常痛苦，历历在目。因为广州37度的天，我穿着减肥衣，里面包着保鲜膜，每天在广州1个小时下午去跑步，然后我每天站在秤上吃东西，然后我每一顿饭无论桌上有多少个菜，我只吃5口，吃完我就走，因为我只有这样我才能快速的把体重减下来。我觉得我对我自己工作的这种热爱，就是说那个时候已经到了一种就是痴迷的一种状态。然后因为我为什么要这么急迫的恢复，我发现我抑郁了，因为真的感觉到自己除了这么多年前20多年所做的事情，就干了一件事儿，就是在舞台上，我发现我其他事情都不行，我只有在舞台上能够体现我自己的价值。所以我非常希望我快一点能够回到舞台上，我的腰，整个腰椎我再也不能像以前那么柔软了。但是有一点我很庆幸的是，离开舞台这么长时间，我发现人生有的时候未必是一直在舞台上你就会越来越好。停下来这一年，我觉得我有了不同的收获，我的人生，我的舞台经验，我的感受不同了，我在给观众表达的时候，我觉得我的情感上，我的思想上传递的是另外一种信息。所有的人都说，郑丹你又升华了，你又进步了。所以我觉得就是一个人到了一个年龄段不同的阶段，收获是不同的，感受不同的。所以后来我觉得有很多不练自长的这种功力，我觉得真的到了一定年龄以后才能感受到。这是我的一个感受。那么后来我又重新回到舞台上，并且获得了这个在俄罗斯拿了这个乌兰诺瓦奖，这个奖项对于所有的舞蹈演员来说都是一件非常难得的一件事儿。那我作为一个杂技演员，应该算是一个跨界的演员，我能够得到这个殊荣，我很骄傲，同时我也很珍惜。那么现在我已经不仅仅是一个演员，我更多的是一个传承者、传灯者，因为我的责任和义务就是要将肩上芭蕾中国人创造的这样的一个奇迹、一个技术传承下去、发展下去。那么另外我也培养了很多小朋友，我希望这些孩子们能够实现他们的梦想，我能够帮助到他们。同时我也相信学舞蹈的孩子，他们一定是最坚强、最能够吃苦，那我相信他们将来做任何事情都一定会成功。应该这样说吧，就是永远无法达到的极致的完美，但始终不懈追求完美的那每一刻，就是芭蕾的魔力。我想说我的前半生非常感谢与肩上芭蕾的邂逅。现在站在舞台上，站在我老公的肩膀上，我感觉非常的骄傲，我觉得那一刻我天下无敌。谢谢大家。